谁犯的错，千万别冤枉我，最讨厌说借口、哦、是谁装作一无所知，很傻很懵懂，直到现在一点真心都没有，就算说的一千遍也不是很有用，你始终追求的还是自由。最牵挂你离开我之后是否按时吃饭，最想念人潮人来之中独自有你陪伴，最牵挂你的手冰冷是由谁取暖、哦、最担心隔壁老王儿子喊你哈喽晚安，最想念你的头发三天没洗丢绿王发，最牵挂你的是来自恶魔的虚假内容、哦、错是谁犯的错，千万别冤枉我，最讨厌说借口。